这两天有网友在机场遇到了金星，她带着豹纹，穿着貂，墨镜黑豹格外妖，自带东北大姐气场的金星姐姐素颜出街，肤色暗沉，嘴唇发黑。有网友就说了，素颜的金姐姐真的好 man 呐、啊。还有网友说，真的有点撞脸欧弟了，金星姐姐可是和欧弟演过皇帝皇后呢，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夫妻相吗？当年本宫就是靠着这段舞蹈把他给拿下的。Music前方预警，前方预警！王凯、陈乔恩组成的唯一夫妇上演亲密的虐狗吻戏，热吻、辣吻、亲吻、重吻、拥吻，不同地点、不同场景。如果你生气，还要亲到不生气为止。含糖量超高的接吻教科书，你 get 到了吗？小八哥在想，是不是凯凯王的手出道之后，嘴也要出道了吗？你要是很生气的话，我就一直亲你，不生气。不过一切都逃不过眼尖的网友，有人就晒出这样一张截图，并写道：陈乔恩这是伸舌头了吗？虽然所长分不清这是陈乔恩的舌头还是王凯的舌头，但是现在的演员也真挺有意思，拍裸戏有裸替，拍舞戏有舞替，还有文替、光替、倒模替，到拍吻戏不但亲自上阵，还把舌头贡献，所长真是感到了这个世界的深深恶意呀、啊。